好，我是温暖，我是曼曼。今天呢，我们决定在茶雅县休息一天啊，因为曼曼的自行车变速有一点问题，我们要去这个县里面看一下有没有修自行车的。这两天运动量也比较强，全身也酸疼得很，所以今天准备去逛一下这个县城。这个县城的海拔呢是3200左右。我们看一下西藏的县城物价高不高啊？来跟着我的脚步，一起去找一下有没有好吃的。早上慢慢去饭店，给文平安要了点面条，结果文平安没有吃。他现在呢要出去给他买一点点肉回来给他煮米饭了。在县城里溜达了一圈，没有看到有修自行车的，问了很多商户，他们也不知道。慢慢这里有警察叔叔呀，去问一下他们这里哪有修自行车的。这个县城感觉人挺少的，不知道是不是自己没有来的地方。刚刚警察叔叔说前面有个修自行车的，我们再找找看。溜达在这里来了，看到有包子，昨天晚上吃的那个火锅实在是不得劲，然后来一碗粥，来个包子吧，就这一碗4块，而且还不可以续的啊。刚刚还买了点鸡爪，这里鸡爪39，68一斤。这个荤的是4块，素的是3块，咬开看一下啊，有点烫。里面有虫草花，这里面还有猪肉。再来品尝一下粉丝包，这个包子3块啊，料还是挺足的，皮薄。我看到一个比较热闹的街了，这条街里面看一下。超市买个冰淇淋，这个冰淇淋12块，它这个只要1块。第一次吃这个雪糕啊，尝一下什么味道的。这个外面是裹了一层巧克力，来一口。我怎么觉得这个1块钱的好吃啊？1块钱的很独特，是咖啡的。这个好甜啊！这个是1块钱的哈，它是咖啡味的。果然是山猪吃不了细糠，还觉得这个好吃点，没那么甜。它2个口味，一个香草，一个咖啡。你们那边卖多少钱一个？打卡蛋糕店的面包，这面包多少钱啊？6块啊。卤肉店，虾尾68，我刚刚说要2个锁骨，就2个锁骨就27块钱，消费62元。吃烤冷面不？这个烤冷面。东北人家，这边有很多这种冷库店啊，然后他这边的话有卖鸡胸肉啊，什么鸡腿之类的。我们平安的狗粮不是吃没了吗？10块钱一斤鸡胸肉，回去给我们平安煮米饭。一会儿再去买点菜。我把那个切油机上面好多碎肉渣渣捡回去，给我们平安煮粥的时候一起煮里面吧。这个是可以直接拉出来的。哎，这个怎么拿？哇，这里面这么多，好，可以给它煮一锅米饭拌的这种肉碎加鸡胸肉 ，OK。大哥，你的头都伸到里面去了。前天在乡里面卖这个瓜是5块一斤，这边卖2块5。采购了一堆的物资回来，现在准备给我们平安做饭了。这是我们昨天晚上住的一个酒店啊，100块钱。但是呢，这房间里面格外热，特别的热，都不知道为啥。房间外就很凉快，这边是一条河。还好今天休息了。这个大暴雨，买完菜回来，刚跟到楼下来，这个车灯就砸下来了。我们自行车你看一下，好大一声雷呀！这个比昨天的雨大多了哟。这个可不能用雨来形容了，这暴雨了。这早上还是晴空万里的，你看，我撑一辈子嘞。我们买东西刚回来一会儿就下这么大的暴雨，还好今天没有走，但是明天也会下呀。哎呀，平安呐，饿了吧？现在给我们平安做饭了。Later， 雨过天晴，刚刚下雨下的，街上涨水了。像全部去到这个河边了，好臭。刚刚搞的碎肉渣，然后下面是大米。你看我们平安给他一个生肉，他都不吃。
在家里做腊肉香肠的时候就知道他不吃生肉，他非要煮熟了。不吃是吧？不吃还我，丢锅里煮熟了再给他。压了10多分钟，米饭在上面，上面全是肉，看王平安吃不吃啊？你还真别说哈，这个饭闻起来挺香的，加了点青菜进去。王平安是一只有素质的狗，吃饭都不吧唧嘴的。夸你来，夸你来吃你的。光盘在行动，咦，真乖。天哪，你怎么这么乖呀？睡吧，睡吧。